搓澡是每个搞工程的必修课，当然河狸也不例外。然而除了搓澡，他们最喜欢做的事就是伐木。运气好的话，能劫后余生；运气不好的话，只能转世重生。没关系，我们换个运气好的。另一只正在专心啃树的河狸，却不料树上有只熊大。我操！这一下可气死奶奶个熊了，势必要让河里的河狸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。而河里的河狸说：“我就叫河狸，我的解释就是河狸的解释。”熊大对此表示了肯定，可河里的河狸以不合理的速度躲进了河里。虽说忍一时风平浪静，但退一步越想越气。气不过的熊大决定要拆家，势必要让伐木的河狸失去分离。果然，只要有熊出没的地方，千万不要伐木。然而河里的河狸不想给出合理的解释，并用合理的方式从水底的后门中出走了。至于河狸为什么啃树，是因为需要用树木来修建大坝。大坝不仅能为自身提供庇护所，还能防止洪水泛滥。据研究表明，凭借着一口铁齿铜牙，河狸每年会啃倒300多棵树。看来他嘴里装着一个纪晓岚，哈哈。言归正传，既然白天啃树会被熊大追，那就换个方式，夜间出动。虽说河狸夜晚的视力不佳，基本是瞎，但至少没有熊出没。会有狼来了，没事，一定是错觉。就算狼真的来了，本狸也不怕。最终，河狸在害怕和啃树之间选择了害怕着啃。好在有惊无险，终于搞完收工。在历经了短暂的长期伐木之后，大坝终于建成。最后再搓个澡放松一下。